丢尾，吓死！哦，这么小只，掉了。挺飞的。挺高，好的。了不起了！那今天的钓友结束了哈。我今天是来到那个火力发电厂的出水口，那我来钓的时候已经是7点满潮的时候。那我用的钓饵是用青虫，然后打一般的粉，比较飘的粉。那我基本上都是桶洞了。今天的钓况不如预期我有钓到2尾黑毛但是真的很小那是真的是小到一个不行，一个2指的，一个3指的那都是在洞里面钓到的。那如果说你要来钓的话，不要带太长的竿子那大概10尺上下的大概10尺、9尺、10尺上下比较好控，那桶洞为主深度也不用太深了，最主要是鱼要有进来了。那今天几乎都是搞咔咔居多搞咔咔起的蛮多的。一直到退3分左右，我才起了那2只黑毛。那其实我觉得你可以那个洞你可以换一下。如果你这个洞都是搞咔咔，那你就换另外一个洞试试看，黑毛都会躲在洞里面我曾经在那个出水口这边，一个很小2颗石头中间的一个小洞，看起来有点深度，我就钓那个小洞，那个洞很小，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洞我就把钓组丢进去里面，真的还中一只4指左右的4指多的那个黑毛那真的很久以前了所以不要看那些洞没有那些洞有的时候都会躲一些怪物，有的没的都在里面风大浪大也没什么地方去了。当然出水口这边是一个很好的闪风点。那竿子不要带太长因为有时候风打下去也是竿子会控制不住了。大概就这样那谢谢大家请大家帮我点个赞订阅一下拜托一下谢谢。